好，今天又该出来买菜了。这一家万客隆我还是第一次来啊，这是在市区的万客隆，位于那个芭提雅北路啊，对面就是那个什么 Porsche 那个高层，挺大的。面包，前面是肉类、生鲜。这两天关于泰国啊，有一件事情值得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泰铢的汇率啊，现在可以说是暴跌。真没想到啊，我前2个月还做过一个视频，大概是在5月份吧。我当时就说泰铢的汇率相对人民币上升了很多，基本上都快破5了吧，又快进入那个人民币1比4点几那种范围了啊，大概都是5.0几。当时还沾沾自喜啊，说自己的泰铢账户，因为在泰铢账户里面我换了100多万泰铢嘛啊，说是赚了大概6、7千块钱吧，相当于是赚了1年的签证的费用。但是话音未落啊，现在也就是2个月不到的时间，泰铢又狂跌啊，并且这一次跌的真的是很猛啊！现在我看了一下汇率，人民币是1比5.35，这个汇率是5年来最低的泰铢的一个汇率。说泰铢的汇率现在是创了5年的新低啊！那这种对我们中国人在泰国旅居或者是定居的人来说，意味着什么啊？我觉得是我自我的感觉哈，因为我到泰国芭提雅刚好就是5年，因为我是2017年大概3月份、4月份在芭提雅买房嘛，从此又在芭提雅最开始是旅居啊，现在变为定居。所以这5年来我在芭提雅生活的感受哈，我觉得现在是中国人在这里最美好的时光。首先就是这个物价吧，实际上泰国的物价近5年来那种超市的物价基本上是没什么变化啊，特别是泰国生产的东西，以前也给大家拍过很多。因为泰国它是农业大国嘛，很多东西都是自产的，像那个什么大米呀、虾呀。那种水果啊就不用说了啊，这些价格跟我2、3年前来拍的价格泰铢价格都是一模一样。现在相对我们中国人来说泰铢的汇率跌了我算了一下是跌了25%，相对于2年前嘛。因为2年前我当时卖房的时候那个汇率我记得非常清楚是4.31。2年前我卖房的时候，那个汇率4.31，现在我查了一下，今天的汇率是5.35。我算了一下，相对于2年前那个汇率刚好是跌了25%。也就是说，现在你在泰国买这些东西直接打了7、5折像红牛这些价格肯定就是几年都没变过的。明治牛奶那个2升装的91泰铢，这个是雷打不动的价格多少年都是这个价格。按现在的汇率算人民币就是17块人民币2升。今天过来看一个房子现在泰国的房价还是很低迷至少芭提雅是这样子。有一点回暖但是经常还是能找到那种很便宜的房子。这是一个海边的小公寓，以前也给大家拍过，它是3栋楼，1、2、3今天看是中间这一栋它门口这条路就是中天2路，所以交通非常的方便。关键是它门口还有一个红绿灯这个很难得，因为整个中天2路这一段前面有红绿灯的地方都是在移民局了，有1公里多这里才有一个红绿灯，所以这里过街到这边海边是非常方便的过街走过去大概2、300米就到中天海滩并且是最核心的位置。待会儿看一下那个楼就是扣8就在它的斜对面，但是扣8是卖可能3万吧，但是这个房子就便宜了我们先上去看一看那个房子吧。你看以前的房子，这个房子是比较老了，也是有20、30年了。以前的房子都是占地面积很大所以它都是露天停车场。它1楼的房子好像都是作为商业用途吧，应该是。你看，它每一栋楼都有保安的，每一栋楼都有保安，还是不错这个地方。看着这个大楼这些，反正人气很旺的样子。
哦，你看，物业管理很严格啊，它这里是不能在阳台上抽烟啊，禁止的。哦，这套房子是28个平方的一个开间啊，进门的右手边啊，这里是个鞋柜儿，这里是个鞋柜儿，你看它都是比较新的那些家具啊。你看这个是它的厨房。这种公寓它以前是没有配厨房的，这个是后期改建的。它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开放式的厨房，还是不错啊。你看那个金属件啊，这个洗菜盆儿也是挺大的。当然它这里是没有烟道的。电磁炉的话，你要买一个那种移动式的电磁炉放在这里做饭。这一面就是洗手间，把门关上。这里一个梳妆台。因为这家具质量还是不错的，也没有说是非常陈旧的那种。冰箱、空调，这个空调看着还是比较新的，也没有怎么发黄。应该也是买了几年而已了。这里还有一个书桌。这里一个1.8米的床，这里还有一个衣柜。它的衣柜内成色都不错，应该是不超过5年吧，这些家具。电视柜这个电视柜要旧一些。电视挂在墙上，尺寸还是比较大的啊。这里现在一个餐桌，一个沙发，看一下沙发的。一般吧，这里有个破洞啊，但是看着还是挺干净啊，不是那种脏兮兮的那种啊。你看它的阳台是这种啊，就是有点斜的那种一个三角形的，这样的话就是保证每一户都能看到大海。你看这个海景还是不错的，因为这里离海也就是300米了，虽然是侧海景，但现在新修的房子都是侧海景。下面就是中天2路，所以你如果有交通工具骑摩托或者开车的话就很方便啊。这里中天2路是从来没看见塞车的，这是一个快速通道，红绿灯非常少啊。关键是它门口还有个红绿灯，这样的话你步行到海边也很方便。这个房子的话，现在价格是报价是85万泰铢啊，汇率大概是5.35吧，我算了一下，大概就是刚好16万人民币啊。当然过户的费用还要一人一半啊，买家卖家各承担一半，但是这个费用应该是不高的，可能最多几千人民币吧。16万买这样一套房子啊，28个平方啊。现在8条的房价确实还是处于一个低迷的一个状态啊，因为现在汇率跌到了谷底，但是房价也远远没有回升，所以巴铁现在它的整个物价水平就是这个样子，就是生活指数是非常低的。要补充一点它这个房子是在15楼，就是在顶楼，当然就是有利有弊了。你这里的视野肯定就是最好的，因为你住在下面的话，因为跟对面的楼还是比较近嘛，那个感觉跟对视的现象是比较明显的。你在顶楼的话就只有你对面的那个15楼另外这个海景看上去就更舒服嘛，站得高看得远。当然可能会热一些这里夏天会热一些。当然它这一面它是朝着的那个南面因为大海是在西面嘛，它这个是朝着南面。现在刚好是差不多11点钟左右我确实今天也是有太阳，但是也没觉得非常的热。这里风还是挺大的，站在阳台上风挺大的。我们再看一下那个室内它那个东西真还是不错这些门那些看不出来是20-30年的房子，应该是在近期它是重新翻新过。步行上来到它顶楼，看一下它的那个顶楼能不能利用原来它那个顶楼是不让用的，你看它是只是在紧急状态下可以出去不然的话罚款2万泰铢，所以谁敢出去？但是它顶楼还是挺整洁的，你看，如果是能上顶楼的话，看那个海景真的是就无敌了对面那个楼大家看到没有？那个就是扣8的那个楼现在还没交付
它的单价就是大概3万人民币左右吧。哦，你看它这里还可以停直升飞机了啊，这里有个 H 那个字母 ，helicopter。你看，如果发生停电啊，你可以用那个3号电梯，它3号电梯可能就是那种常备电源的，你看它应该是有电池驱动的。感觉这物业它的那些设施管理还是不错的。这个小区最牛的是单独的会所。你看这样一栋建筑并且还是有带围墙的。它那个会所看着很大气很大气。这里还有一个图书室，这是有人管理的，还有2楼。不错。这里是要脱鞋吗？哇，这个泳池超级巨大，这里还有凉亭啊，挺舒服的。从这个角度来看一看，很大。这里从这里游过去的话，应该有个40米吧，可能50米没有，但是有40米。但是从这边游过去，基本上有一个标准泳池那么大了。这里1楼还有一个房间。这个面积很大呀，但是空荡荡的。实际上这个地方如果搞成小孩的那种游戏场挺好的，放一些小孩的什么秋千啊、滑梯啊这些，那就完美了。并且这里四面通风，很凉爽。Hello， 去看，这里还有乒乓球啊，6点到晚上10点，那开放时间挺长的，差不多有人在打乒乓球，3颗乒乓球，挺正规的啊，它那个乒乓球室也挺大的，设施也不错，这里健身房。OK。站在2楼阳台上看那个泳池就更漂亮了。不错，这个房子，这个物业管理真的不错啊。关键是它物业费太便宜了，它物业费才7000泰铢，7000泰铢1年啊！我的那个房子1年是16000多泰铢，它只要7000泰铢，确实很便宜。所以这个老房子有老房子的好处啊，老房子就是物业费便宜。这健身房也还是不错的，反正那设施该有的都有吧，还挺齐全的那设施。关键是四面通风那种感觉确实很舒服。今天带大家看到泰国现在的物价，还有泰国现在的房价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跟我同样的感受觉得现在在泰国生活还是挺幸福的，特别对我们中国人来说，对泰国人来说，因为他们挣的泰铢，花的泰铢，现在通货膨胀物价涨了一些可能他们还觉得难以承受但是对我们中国人来说，因为我们人民币对泰铢的那种汇率上升了嘛，并且是升值到25%所以我们用人民币到泰国来消费确实就比较舒坦所以我觉得这是近5年来在泰国生活最舒适的一次，所以现在要珍惜现在美好的时光尽情的享受在芭提雅躺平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